为什么摄影师拍的雨那么好看？首先把档位选择 TV 或 S 档，雨水是透明的，会反光，所以建议选择深色作为背景，拍出来效果会更明显。快门设置1000分之1秒以上，感光度设置400到1600之间，就可以拍出雨滴在空中凝固的效果。快门30分之1秒到200分之1秒，感光度100到400之间，就可以拍出雨滴如丝的效果。快门速度1秒到10分之1秒，感光度设置100，可以拍出雨丝如瀑布的效果。除此之外，隔着玻璃拍雨珠、雨天的倒影、雨天人像等等，都是不错的拍摄题材。留相机型号教你学更多摄影知识。